过年到了，与其发红包，不如来教大家一个非常好用的撸空头方式哦。而且我们要撸的空头呢，就是熊链哦。那熊链也不算是一条小链哦，去年刚公布融了$420,000，而且投资方有 Polychain Capital 跟 Hack VC 还有 Tribe Capital。那熊链哦，作为这类型的公链，随随便便可能都是$10亿以上的估值哦。那甚至于呢，可能来到更高哦。所以说今天呢，我觉得可以来撸撸看它，而且呢，当大家都把注意力放在 Blast 上面或是 LRT 的时候呢，更是一个好时机来多认识有什么特殊方式可以撸它。而且这个方式哦，大家学会了不只能用在熊链上面，还可以用在很多其他的公链上面。在开始之前，我要请大家，加密货币投资非常高风险的一件事情，如果你不懂的话呢，绝对不要乱碰。今天讲都不是任何的金融建议。 Cryptocurrency investments really high risk, so if you don't understand that, please don't touch anything said today. It's not a financial advice. 那这时候大家一定问 Chris, 什么特殊方式啊？大家还记得哦 Celestia 这条链吧，这个现在估值$179亿的一条链哦，它当时啊给了一些特殊的空头给到上面社区的建制者跟合约创建者。这里面最特别的地方其实合约创建者，因为呢合约创建者等于说是在上面部署合约，可能是代币，也可能是这个 DeFi 协议，也有可能借贷协议，各式各样。当然不是说一定在 Solution， 我们现在讲的是以公链为主的做法。那今天呢，我们就是要来做这个，不是跟合约交互，不是说提供流动性啊，去跨 bridge 啊，这是大部分大家都会用的方式。我们今天要来教的呢，是如何在上面部署一张自己的合约。那我们会用到三个工具哦。第一个呢，我希望大家先来到一个地方哦，就是这个 Bex， 这个 BearaChain.com 的 Bex， 然后到上面连你的钱包，就会把 RPC 啊转到这个 Beara 的这个测试网上面，因为它是 Custom SDK， 所以你只要用小狐狸钱包就可以了。用完这个后呢，到这一页这个 Beara Chain 的这个 Faucet 水龙头来领0.1颗的 Beara 代币，领完后呢，就可以来做我们今天要做的事情了。要到一个地方呢，叫做这个 Third Web， 然后呢，创造好账号后呢，右上角要记得要出现 The Beara， 就是你有这个测试网的代币。然后呢，这边呢，你可以做各种的代码合约都是一键创造的，你不需要做太多事情。你在这边帮我选择代币 token， 点开 token 后呢，它会告诉你一下这个代码是什么，然后里面有什么功能没关系，反正我们没有要真的使用它，我们就到 deploy now， 就是发行。到这边后呢，你可以上传一张照片写你的这个代币的名称跟代币的 ticker， 所以比如说我们这边可以写 testing， 然后代币就 test， 然后呢 testing for airdrops 这样。然后呢这边呢你可以 get default， 就点这个 get default， 然后呢谁可以领到你这个代币，你就写自己的钱包地址，然后就点 deploy now。 deploy 成功后呢，你应该会出现到这一页，然后这边就会写说 OK， 你的代码已经deploy 成功了，这是第一个任务完成，对吧？这边有 checklist。第二个任务呢，是你要去 minting， 你要去生成这个代币哦。那这时候要怎么做到啊？这时候呢，你就可以到这边点你的 token， 我们把这个 token 页面点开，然后呢，右上角这边会有个 mint， 你点下 minting， 然后呢，就选择你现在要 mint 多少，我们就 mint 这个10万颗，然后呢 ，mint token， 然后小狐狸钱包又会跳出来，然后确认，然后呢，这样子呢，你就完成在 Beara 这条链上呢，发行了第一，发行了一个合约，就是呢，发行代币的合约。第二呢，从这个代币合约部署完后呢，发行了自己的代币。那这样你就完成一件事情。那这个呢，你就可以包装成一个项目，你可以开一个推特号，开一个什么，然后真的去做你想要做的事情，在测试网上面这样去做啊。
然后你看、啊、他这边会去听啊，合约听完，活动完成。那现在呢，总共有十万颗的这个 PDK， 然后我持有十万颗，就这样搞定了，够简单吧？这就是教你在这个过年的红包啊，这个工具呢，可以在很多地方使用哦。你看啊，右下角啊，你要发哪条链的这个啊代币合约都可以，而且它是免费，但是它付费后还有更多的功能。大家如果想要看到更多关于 Third Web 或是 Open Zeppelin 的教学，因为我之前是教大家从 Open Zeppelin 来做这个 Staking 合约嘛。大家如果想要看到更多这类型的教学，我会让小帮手在左上角写上这个教学类型影片，在底下留言告诉我，我们就可以教大家如何快速在这些地方部署合约，让你呢也成为这个科学家。好了，那最后想提醒大家，加密货币投资非常高风险的一件事情，如果你不懂的话呢，绝对不要乱碰。今天讲的都不是任何的金融建议。 Cryptocurrency investment is really high risk, so if you don't understand it, please don't touch anything. Set today is not a financial advice. Nice, 五分钟内教案你哦，来去尝试，在底下留言啊。如果成功的话呢，也请你加入我们区块链中文社区，来跟大家分享一下你的经验。然后如果你特别想要撸 Bearer 圈的话呢，我们也把 Bearer 圈的团队呢请到了 Bearer 圈的中文社区里面，在里面跟大家互动，有很多机会可以去斜杠在各种项目里面帮助大家，都是一种更好撸空头的方式。我跟大家讲撸空头哦，一定要限制自己一件事情，不要花钱，不要花钱，不要花钱，要做一件事情，就是在不花钱的情况下去撸空头，鼓励自己一定可以做得到。然后呢，如果成功了，一定要发个推文告诉我，我有精美的奖品会给你哦，因为我觉得这是我最想要做的事情。我想要告诉大家，就是说在 crypto 的世界里，你真的可以不用花钱来获得到一些些的这个奖励。对，你不用说你一定要从这里面赚几十万几百万美金，但是几百几千美金绝对是有办法的，去斜杠起来，加油，我相信你。那我们下一集见，拜拜。